海玲冲妹妹眨眨眼，海童懂姐姐那眼神的意思，无非是在说战印真心不错，叫他一定要好好的带战印。海童也承认战印有时候霸道小心眼，不过在大是大非面前，他端得很正，比很多男人都要好。主要是他们夫妻俩是没有感情为基础结合的，他对他已经做到了最好。为了让姐姐看到他对战印也不差的，吃饭的时候海童不停地帮战印夹菜，战印吃得满嘴流油，心里甜丝丝美滋滋。原来海童家的菜那么好吃的。忽然间又想起那次在石的市府那里看到他给张念生夹过一次菜的事。战印想，当时的张念生肯定是欣喜若狂吧，哼，就夹一次菜算什么？张念生在海童的心里那是弟弟啊，没有任何意思的。今晚海童却是不停地给他夹菜，张念生不过是享受了一次，却是拍马都追不上他。张念生再爱海童又如何？如今呢，他战印才是海童的丈夫，甭管夫妻俩感情如何，至少海童户口本上的配偶是他。张念生哪里凉快哪里去吧，他用不着嫉妒张念生，该是张念生嫉妒他才对。战印自我开导，对于上次海童给张念生夹菜的事，算是彻底的放下了。一顿饭吃得皆大欢喜。饭后，小夫妻俩先送海玲母子俩回家，然后才去逛街。结婚这么长时间，战印是第一次陪着海童逛街。逛市场买菜不算，晚上的街道上人来人往，热闹非凡。菜市场战印都能放下身段陪着海童逛上好几遍，逛街自然也能。小夫妻俩随着人流往前走，没有目的地逛着。海童有想买的东西吗？战印见老婆只顾着往前走，都不进那些商铺看看的，终于忍不住问了出口。想不起来有什么想买的，那买点吃的，咱们才吃饱喝足了，逛街就当成散散步消消食，不吃了吧。战印深深地看了他片刻，颇为无奈的道：走吧。哦，继续踩死马也行，反正他在乎的是与他一起逛街，做着这个普通夫妻会做的事。看到其他情侣从身边走过，要么就是拖着小手，要么就是揽着腰肢，亲亲热热的。战印悄悄地瞄了瞄海童的手，数次想去拉他的手，又都缩了回来。真是见鬼了，他战印是天不怕地不怕的人，怎么到了海童面前想拖拖他的小手，他竟然会退缩？大概率是心虚吧，因为签过的那份协议。战印决定想办法把海童手里的那份协议偷回来。哦，不是偷，是摸回来。说偷太难听了，他堂堂战家大少爷怎能做小偷的事呢？摸回来后，他要毁掉那份协议。不敢大胆的牵手的战大少爷陪着老婆大人逛了一个晚上的街，最后还是充当了一回免费的搬运工，大包小包的上车。海童一开始说没什么想买的，逛着逛着就开始买这个买那个的，花的是他自己的钱。战印要帮他出钱，他坚决拒绝，让战印郁闷不已。晚上10点。小夫妻俩才回到他们的小家，幸好我不爱穿跟鞋，逛了那么久，脚都酸了。海童一回家就在沙发上瘫着。战印好笑的道：你们女孩子不是很喜欢逛街的吗？他一个大男人向来不喜欢陪人逛街的，都没有抱怨呢。这个倒是小军更能逛，我都怕陪他逛街，他是能从城东逛到城西的。提及到沈小军，战印走过来，在海童身边坐下，说道：海童，有件事我问问你的意思。海童偏头看他，颇有点小心地问着：什么事啊？这是他的家，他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要问问他的意思，肯定是大事。战印默了默后说道：沈小姐是不是被家里人催婚催得厉害？是被催得厉害，怎么你想给小军牵红线？海童来了兴趣，问他是不是你公司里的同事？小军的妈和他姑姑老想着让他嫁入豪门，但小军不愿意，他觉得豪门生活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美好。说沈姑姑当年嫁入张家也是吃了很多排头才熬出头的。你们公司是管城最大的公司了，他们都说能进入战氏集团上班的人都是精英中的精英，你的同事绝对是真正的优质男。把他的条件说来听听，
小军适合的话，可以帮他牵牵线。海童是很乐意给好友牵红线的，是我公司的同事，跟我关系很好的，年纪和我一样大，家里条件也不错，他的收入也挺高的，是个很老实的男人，反正不沾五毒，偶尔因为工作需要会喝点酒，不会喝醉，外在条件也很出色，高大威猛的，颜值也高，因为工作太忙，一直没有时间谈恋爱，家里长辈也是着急他的婚事。海童听着就觉得对方是不错啊，他问他有什么缺点吗？战印默了默后低沉地答道，就是舌头有点长，爱看热闹，八卦之心非常旺盛。他还以为能帮好友找到一个完美的男人呢。看来啊，老话说得很对，金无足赤，人无完人呀，是人嘛，总会有缺点。夫妻之间的气氛一下子陷入了尴尬的沉寂。好一会儿，海童讪笑地说，他那是能说会道，爱看热闹，好八卦，这是很多人都会有的，算是大众缺点。我明天问问小军的意思，他要是愿意去见上一见，我就跟你说吧，找个时间让你同事和小军见面，能不能处，看他们俩的缘分。战印点头，好啊。对了，你那位同事是管城本地人吧？小军是不会远嫁的，要是外地来的就不要安排了。沈家不会同意小军远嫁，是管城本地的，沈小姐是你最要好的朋友，我肯定会把我认为最优秀的同事介绍给她认识的。我那位同事除了舌头有点长，爱凑热闹看好戏，就真的没有其他缺点了，算是个很优秀的优质男。海童相信战印是好心好意的，绝对不会介绍不好的男人给自己的好友。片刻后，海童说道，听你说了你同事的条件，我觉得比小军以往相亲的那些男人都好，明天真要问问小军的意思。战先生，很晚了，我回房洗洗睡了。海童是逛累了，战印跟着起身，淡淡的道，那晚安啊。海童跟他说了声晚安，就回房去逛街买回来的东西，他都不收拾，明早起来再说吧。看着海童没有半点留恋，头也不回的进房去，战印站在原地，久久不语。良久，他走出阳台，在秋千椅上坐下来，静静地看着外面的夜空，想着他和海童的未来会怎么走。习惯了晚睡的战印，一直坐到11点多才离开阳台，回到他的地盘。夫妻俩同住一屋，却是各自为政。他不入他房，他不进他的地盘，两扇房门一关，仿佛啊，他们就毫无关系了。而这个结果是战印亲手造成的。一夜再无话。隔天，海童在老时间醒来，习惯性的去阳台伺候他的花，然后看到了阳台上有些小蚂蚁，他弯下腰去看，顺着蚂蚁爬行的路线，发现是从好几盆花那里爬出来的。他算是明白上次大厅里为什么会有那么多蚂蚁了。原来是这些花的土里有蚂蚁卵，经过一段时间便有了蚂蚁。而他自从买了这一阳台的花回来后，还不曾给这些花杀过虫灭过蚁呢。他平时浇花没弯腰，竟是没有发现花盆里有了蚂蚁。随便浇了花后，海童就拿着他的钱袋出门，准备去菜市场买菜，带到店里自己做饭吃，顺便在市场买几包蚂蚁药回来撒在花盆里。以后他得定期给他的那个花们杀虫灭蚁，免得蚂蚁横行。海童去菜市场逛了大半个小时，提着几袋子的肉与菜回来。上楼发现有个中年妇女站在他家门口，正掏出手机准备打电话的样子。阿姨，海童走过去叫了对方一声，把那个女人吓了一跳。海童笑道，阿姨，请问你找谁啊？梁姨眨眨眼，这是大少奶奶吧？他刚刚想打电话给大少爷的，还好被大少奶奶叫了一声，中断了他打电话的动作，否则电话一通，他习惯性叫一声大少爷，大少爷辛苦装成普通人的形象就被他戳穿了。你好。梁姨也笑着，我是梁姨，战先生请来的保姆，说好今天来上班的。我按着战先生给我的地址找来，是这里没错，你是太太吧？原来是梁姨。海童边掏出钥匙开门边说道，战先生跟我说了，梁姨叫我海童吧，我不习惯太太这个称呼。
事实上，他总觉得自己还是那个潇洒自由的海童，只有看到战印才会记住自己已婚。这不太好吧？这是大少奶奶呢。梁姨说话时，已把海童打量了一番，见海童手里提着几个袋子，都是刚买回来的菜，觉得大少奶奶和老夫人一样，都是非常接地气的人，没有豪门阔太那种高傲。海童请着梁姨进屋，笑道：梁姨，你来我们这里上班，等于是合作的关系，就叫我名字可以了，不用称老爷太太的。听到海童和梁姨说话，战印迅速地套上衣服从房里出来。战先生，梁姨笑眯眯地问好。大少爷交代过他在大少奶奶面前不能叫他大少爷，要称呼战先生。梁姨，你来了。海童，这就是我跟你说的梁姨。战印忙介绍一番。海童笑道：我回来就看到梁姨，梁姨自我介绍过了。梁姨，你先坐坐，我把菜拿进去。太太，我来吧。梁姨，梁姨歉意的笑，偷瞄了大少爷一眼后，没有再叫太太，改叫海小姐。战先生，海小姐，你们还没有吃早餐吧？我给你们做早餐去。海童想阻止，梁姨笑道：海小姐，我是来当保姆的，我的工作内容。战先生都说了，从今天开始是给我算工资的了。海小姐总不能让我上班白领工资，事情都让海小姐做吧。海童无奈，只得让梁姨接过他买回来的那些食材进了厨房。梁姨，尾龙骨以及玉米和红萝卜、荷兰豆，2根腊肠以及那把青菜是我等会要带到店里去中午吃的。梁姨的声音从厨房里传出来：海小姐，我知道的了。她马上就把海童要带回店里的菜先分开，然后余下的食材再用来做3人的早餐。海童在厨房门口站了片刻，见梁姨动作娴熟，速度又快，还很爱干净的样子，因为梁姨总是时不时地擦拭一下灶台。他放心地去了阳台。战印跟着他去了阳台。梁姨做事很细心的哈。战印看到妻子拿着一只小袋子，小袋子里面装着几小包东西，他问：那是什么？蚂蚁药，这些花买回来后，我没有给他们杀过虫、灭过蚁，都有蚂蚁了。可能是泥土里有蚂蚁卵，我们不知道，也没有留意，这时间一长，便有了蚂蚁。他边说着边拿出蚂蚁药，撕开袋子，往每一盆花里撒上一点蚂蚁药。养花是要定期杀虫灭蚁的。没有吃过猪肉，也见过猪走路。战印是见过家里的园丁经常给花草喷药杀虫、放药灭蚁的。海童嗯了一声，继续往花盆里撒上蚂蚁药。哎，最后蚂蚁药竟然不够用，他买少了，明天得再买几包回来。站直身子，回身看到战印拿着收衣服用的叉子，正把他昨天晒在这里的衣服插下来，很自然的就想起他昨天的小心思。海童装着没有悟出来的样子，一副随口问话的样子，问他都干了吗？干了。战印摸过新衣服，都干透了，就是他脸色变得难看，因为他犯了一个非常低级的错误，衣服水洗了。他当时就是不带脑子想的，一个随手扔进去，想起来都晚了，也就将错就错，还带着点侥幸的心理吧。现在看着这衣服，战印懊悔，他大概是不能穿了吧。要是让奶奶知道他犯了这样低级的错误，奶奶能笑上一整年呀。怎么了？海童问他。战印马上把衣服卷成一团抱在怀里，说道：没什么。海童，我先回房里换衣服哈。说着，他抱着那不能再穿的衣服转身走了。回到他的房里，他当即给阿七打电话，让阿七等会儿去海童买衣服的店里重新帮他买上几套衣服，然后送去干洗店干洗，他改天再穿给海童看。战印在房里待了好一会儿，直到海童来敲他的房门。战先生，梁姨做好早餐了。海童站在他的房门口，边敲门边叫喊着，心里却在腹诽，换衣服换了半天也不出来。战印平时做事都是干脆利落的，鲜少会磨磨蹭蹭。有他要送花的时候，就是不够利落。战印来开门了，他衬衫穿上了，但纽扣还没有扣上。门一开，海童就看到了他微露的结实胸肌。海童愣了愣后，
说道：战先生，吃早餐了。战印留意着海童的表情，见海童只是愣了愣，说完话就转身走开了。他重新关上房门，低头看着自己没有扣上纽扣的衬衫，是他录的不够多吗？他老婆没有流口水呢？他似乎在耍心机撩他老婆，主要是还没有撩到。战印觉得自己这2天肯定是鬼上神了，才会做出这样的举动来。等会儿回到公司里问问苏南有没有认识的厉害的神棍，介绍2个给他认识认识，驱鬼。磨磨蹭蹭等着老婆来敲门的某少，在老婆敲了他的房门后，那速度就快了，不到2分钟他就从他的地盘里出来。海童看他只穿着衬衫和西装裤，并没有穿外套，连领带都还没有系上。他又在心里腹诽了一句：战先生这是咋了？换身衣服换了那么长时间，结果连领带都还没有戴上。战先生，海小姐，尝尝我的厨艺。梁姨把做好的早餐端出来，放在餐桌上，招呼着小夫妻俩。2个人的小家呢，因为人少，家里一直都是整整齐齐、干干净净的。就那么点家务事，梁姨来了后，海童变得无所事事。梁姨一招呼，他就晃了过来。梁姨，就2份吗？你的呢？我等会儿在厨房里吃。平时梁姨他们是会另外摆张桌子，同事们坐在一起吃饭的。战印整天绷着脸，威严十足，不管是在他私人别墅里，还是老宅里的保姆阿姨们，谁也没有那个胆子跟大少爷同桌吃饭。梁姨端出来一起吃。海童没有那种强烈的阶级观念，他都是苦命人，哪会有阶级观念？现在的他在战家人的眼里，那是他们战家的大少奶奶，这身份放在管城那是尊贵无比的。可惜的是，海童不知道自己有那么牛逼的身份。海童还要进厨房帮梁姨把早餐端出来。梁姨看向战印，战印温和地说道：梁姨，海小姐说大家一起吃就一起吃吧，我们夫妻俩是很好相处的，你在这里就当作在自己的家里一样。梁姨惊骇，大少爷竟然会有如此温和好说话的时候。好，被大少爷瞪了一眼后，梁姨回过神来，忙跟着进厨房，从海童的手里接过自己的那份早餐，笑道：海小姐，我来吧。餐桌上多了一个人，海童如常吃得津津有味的，边吃边夸梁姨的厨艺好。战印向来端着，她是优雅的，梁姨则是颇为不自在，时不时就要看一眼战印。还好他家大少奶奶吃东西的时候很专注，没有留意到她的异样。看着大少奶奶吃得香，梁姨笑，看着，她忽然觉得好饿啊。在不看大少爷的情况下，她也放开肚皮来吃了。进了五脏庙后，趁梁姨收拾碗筷进厨房洗了。海童拉了拉椅子，蹭到了战印的身边。战印瞬间如同刺猬一样尖起了全身的刺，不同的是，这一次他不是防备，他是紧张，不知道他老婆想对他做什么呢。战先生，咱们家客房是有，但没有床呢，等会儿咱们接上杨洋后，宋良仪和杨洋回店里，得去给梁姨买张床以及床上用品，总不能让梁姨打地铺吧。刺猬的刺一下子收了起来，你是这个家的女主人，你安排就好啦。战印今天上午有重要的会议，没办法腾出时间陪着海童去买那些床上用品。上次给你的10万块钱用完了吗？我等会回公司后，用电脑在网上银行转点钱到那张家用卡里。虽说梁姨是我们请回来带杨洋的保姆，也不能亏待她。买质量好一点的床柜，不用心疼钱，钱还没有用完，你不用赚了，够买的。放心吧，我不是那种会虐待保姆的人。提及到家用卡里的钱，海童的脸有点红。夫妻俩冷战时，他心情不好，出去逛街，狂买东西，刷的是家用卡，花了他不少钱。等会儿去买东西，海童决定用自己的钱，就当作是补上他狂刷家用卡的钱吧。一个家，夫妻双方相互付出啊，他不占他的便宜，他亦不会算计他，和平共处，相敬如宾。战印脸色温和，看他的眼神却让海童觉得像是无底洞，深不可测，但他并没有说什么。
海童反而习惯他这种喜欢用看的，不喜欢用说的。他多说2句话，海童都觉得不太正常。呀，不早了，我们得赶紧去我姐那里接洋洋，我姐得上班了。海玲今天自己骑车上班，不用妹妹再接送她。战印嗯了一声，起身便走，回房去。很快他又出来了，手里多了一件西装外套以及一条领带，他就拿在手上，既不打领带，也不把外套穿上。海童在厨房门口等着梁姨，可能是战印的眼神影响力过大吧。海童看过去，见他也在看自己，他眨眨眼，冲他笑笑，便又看梁姨。见梁姨洗好了碗筷，他笑着说：梁姨，我们得出门了。你白天的工作主要是帮我带我外甥洋洋，一个2岁多的小男孩，听话的时候很听话，调皮的时候也很调皮。梁姨摘下了围裙，边行出来边笑道：孩子都是这样的。明叔安排他过来的时候，就跟他说清楚他的工作内容，大少爷会给他加工资，只要他把工作做好呗。看到战印站在那里，外套和领带依旧是拿在手上。海童不懂战印的意思，梁姨却是懂的。他轻轻地对海童说了句话。海童本能地看向战印，他是那个意思吗？可是他不会帮男人打领带啊。他现在上网搜索打领带的步骤，现学来得及吧？海童这样想，也是这样做的。他当即掏出手机，上网搜索打领带的步骤，快速地看了2遍后，他把手机塞回裤兜里，上前去，他抓住战印拿在手上的那条领带，一扯过来，然后就往他脖子上套去，嘴里碎碎念的：回房里换身衣服，比女孩子出门化妆还要磨蹭，领带都还没有戴上。梁姨见状，放轻脚步先出去，在外面等着小夫妻俩。我认识的男人，除了我那个渣姐夫和念生之外，其他人都是不穿西装不打领带的。我是实在没有经验，临时上网学来的，也不知道能不能弄好，要是把你乐着了，你多包涵哈。战印听着他的碎碎念，眼神里闪烁着愉悦。啊，他没有经验，从来没有帮男人打过领带，现在给他打领带还得临时上网看步骤，这一点让他心情变得很美丽。虽说上网看步骤看了2遍，海童还是打不好领带，瞧着容易，怎么弄起来那么难呢？当初他学编织工艺品都没这么难。我来吧。战印认命地拿回了领带，怕再被他弄下去，他会失手勒死他。海童松口气，右脸有点红。那么简单的事，他竟然没有学会，就像1年级第1次戴红领巾一样，看别人戴红领巾很好看啊，到了自己手里却是戴得乱七八糟的，简直就是拿条红布往脖子上打个结，早就该自己来了。海童在心里吐槽他，以往他摸他的脸一把，他都防他防色狼似的，现在竟然等着他给他打领带。享受不到老婆福的某少自己打上领带后，再穿上西装外套。看海童已经拿着他的钱袋子率先往外走，战印先载着海童去了光明小区，海玲已经带着洋洋在楼下焦急地等着。姐，我今天来的有点晚，你上班还来得及吗？海玲把儿子递给妹妹，小家伙今天却紧紧地抓搂住海玲的脖子，不肯跟海童了。我要妈妈！洋洋叫着，我要妈妈！海童忙哄着外甥洋洋，小姨抱，小姨等会儿带你去逛街哦。洋洋坚持地说道，我要妈妈。洋洋乖哈，妈妈要上班赚钱给你买奶粉，你跟小姨好不好？妈妈很快就会回来的。海玲也哄着儿子，同时强硬地把儿子搂着他脖子的手搬开，再把儿子塞给妹妹抱着。彤彤，我先去上班，快迟到了。中午我尽量过去陪陪洋洋，估计是昨天他中午没有去妹妹的店里吃饭，儿子看不到他，今天就不肯跟妹妹走了。我要妈妈，妈妈！洋洋哭闹起来，小身子在海童的怀里动来动去，想挣脱小姨的怀抱。海玲戴上了头盔，赶紧骑着车先走。洋洋看到妈妈骑着车走了，哭得更大声。海玲骑着车走远了，都还能听到儿子撕心裂肺的哭声，他顿觉眼前模糊。陪在儿子身边，挣不到钱养活他，去挣钱
又没有时间陪伴他。海玲吸了吸鼻子，没有回头，狠着心肠骑车骑得飞快，听不见儿子的哭喊声就好了。海童抱着杨洋上车，和梁姨一起哄了好一会儿，小家伙才停止了哭泣，但不肯自己坐，窝在海童的怀里，然后两手还紧抱着海童，委屈地问：不要杨洋了吗？他说的不清不楚的，海童一开始没有听清楚小家伙在说什么。他轻推开小家伙，低头柔声问着：杨洋，你说什么？杨洋仰头看着海童，问着：妈妈不要杨洋了吗？谁说的？妈妈只是去上班，并不是不要杨洋了，妈妈每天晚上都会回来陪着洋洋的。杨洋委屈地说道：爸爸说的。海童想爆粗口，周红林那个人渣不想让他姐上班，就在杨洋面前胡说八道，想利用杨洋来阻止姐姐重回职场。杨洋，爸爸是骗你的，妈妈绝对不会不要洋洋的。妈妈说了，中午就会回来看洋洋。小家伙2岁多点，还不是懂事的年纪，不过他最亲近的人就是妈妈和小姨。小姨说妈妈不会不要他的，他信小姨的话，放下心来也就肯玩一下了。在回店里的路上，梁姨就哄得杨洋跟他玩了，到了店门口。站印停车后，杨洋是被梁姨抱着下车的。海童放心了，对丈夫说道：战先生，你找的保姆很有带娃的经验，这么快就让杨洋跟他了。梁姨是个很优秀的保姆，不管是做家务事、买菜做饭，还是带娃、辅导孩子写作业，都很在行。她干得好，我们就给她涨工资。海童网店的收入涨起来，钱包略鼓一点了，只要梁姨干得好，他很乐意给梁姨涨工资。好，海童推开车门准备下车，想到了什么，他又回身对战印说道：战先生，你扭过头来看着我。战印照做，问他怎么。轻柔的细碎的吻忽然落在他的脸上。战印瞪大眼看着海童，轻轻地亲了他2下后，就赶紧推开车门要下车。他手开，一把抓住了他手臂，把他拖住，然后他的身子扭转到最佳，也把他扣紧前，他霸道地堵住他的嘴。一吻之后，海童抢坐镇静地道：你接吻的技术是越来越好，我很享受。他推开车门，淡定地下车，还回身向车内的男人挥挥手，微笑地道：战先生，再见啦。战印看着他步伐从容地步入了店里，在他看不到后，海童快速地径直地冲进了洗手间里，门一关就赶紧用清水洗脸，他觉得自己的脸烧起来了。好一会儿，看着镜中自己的脸不再红扑扑的了，海童抽来纸巾擦拭几下后，才淡定地走出洗手间。梁姨抱着杨洋以及沈小军都在看着他，这样看着我做什么？人有3急嘛，急起来的时候就能跑出100米冲刺的速度了。沈小军笑道：我还以为外面有洪水猛兽呢，赶紧抄着扫把冲出去准备打怪兽的。只看到你家战先生在对着车镜子看什么，见我抄着扫把冲出来，他就走了。那个闷骚男。战印开着商务车离开管城中学后，在老地方停下来，让保镖开着这辆商务车，他则上了他的专车劳斯莱斯。在回公司的路上，他打电话给明叔，让明叔安排人送一张儿童安全椅过来。让战印意外的是，商小飞又在他公司门口等着，不过没有再挡他的路，他就是静静地站在一边，静静地看着他的专车驶入了公司里。商小飞很难放下对战印的这个爱，他告诉自己，今天再来看看他，以后就不来了。除非知道他戴着戒指是为了让他死心，并非真的已婚，他就会卷土重来。战氏集团的大门在战印的专车队驶入公司后，很快就关上。商小飞盯着的那辆劳斯莱斯看不到了，他又站了好一会儿，才转身落寞地回到他的车上。又过了一会儿，商小飞才把车开动，车速先是很慢，突然间就开始加快，咻一下就远去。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商小飞就去买的。2个小时后，他的车停在了海童的店门口。听到响动，沈小军从里面出来，恰好看到商小飞下车。沈小军笑着走过去：商小姐，是你啊。商小飞买了2个小时后，心情已经好了很多。
看到沈小军后也在笑，对沈小军说道：“沈小姐来得正好，帮个忙，我买了很多东西，塞满了车座位，帮忙搬一下。”沈小军往他车上一看，瞠目结舌的：“商小姐，你买的什么呀？这么多？”看着顺眼的就买了，也不知道买的什么，应该是吃的、喝的、玩的、用的都买有吧。他是一顿狂扫货的。沈小军叫来海童，海童也被惊到，然后在商小飞的要求下，3个女孩子把车上的所有东西都搬进了店里。玩具是给洋洋的，商小飞其他东西不记得，但玩具是记得的。他对洋洋也有那种想亲近的感觉，小家伙也很可爱，就给洋洋买了很多玩具，天上飞的、地上爬的、水里游的都有。海童看着2大箱的玩具，笑道：“洋洋稍大一点，可以开一家玩具店了，不用进货，就把你们送给他的玩具清一清，能卖上好长一段时间。”商小飞往椅子上一坐，说道：“我喜欢洋洋，就给他买玩具了。你们疼他，那是你们的疼，我疼是我疼的。海童，你这个外甥是真的招人喜爱。我要是有个这么可爱的外甥，他要上房揭瓦，我都给他扶梯子。可惜我妈只有我一个女儿，我只有当姑姑的命，没有当小姨的命。他2个哥，大哥是结婚了，但夫妻俩正是蜜里调油的时候，还不想生个娃出来当电灯泡。二哥嘛，女朋友都还不知道在哪里呢。”被梁姨抱着的洋洋滑下了地，看到那么多玩具，洋洋花了眼，乱了心，都不知道该玩什么了。小白跟着洋洋一起蹲在箱子前。海童发觉小白喜欢洋洋比喜欢他这个女主人多一点。至于2只宠物猫，只要吃饱了，就是跳上那个书架上睡懒觉，睡醒了就2小只打闹，偶尔会有1只跳进海童的怀里。海童给商小飞倒来了一杯温开水，才问他：“你怎么忽然买这么多东西啊？”“心情不好就去逛街，我看着顺眼的都买下来，现在心情平复了。忽悠觉得这些东西对我来说可有可无的，还是送给你和沈小姐吧。”海童：“沈小姐，我没有其他意思的，就是觉得我带回去用不上，我妈会骂我乱花钱的。你们收下了，就是帮我了，求求你们俩救救小女子呀。”商小飞俏皮地做了个拜托的动作。他们商家多的是钱，但妈妈是在孤儿院长大的，哪怕嫁入豪门几十年，依旧保留着节俭，最看不得她乱花钱了。海童：“有钱任性。”沈小军觉得自己平时买东西也挺豪的，但和商小飞这个真正的豪门千金一比，简直是大象和蚂蚁比。海童：“这位阿姨是？”商小飞看看梁姨，问着海童：“我请来照顾洋洋的，我和小军有时候忙，怕洋洋跑出去，请个人看着，我们俩也能放心点。帮别人带娃，哪怕是亲外甥，责任也很重的。”海童在照顾洋洋这件事上半点不敢掉以轻心。也是。商小飞没有在梁姨身上多说话。海童关心地问他：“商小姐怎么心情不好的？”海童：“你叫我小飞就行了，我的目标没有了，不就心情不好吗？”商小飞端起海童给他倒来的那杯水，喝了2口，对海童说道：“战少，他戴上了婚戒。”啊！海童错愕，连梁姨都看过来。梁姨努力回想起早上，他并没有在大少爷的手指上看到婚戒啊。大少爷十指空空，大少奶奶同样十指空空。沈小军也是一脸的不相信，他说道：“战少结婚了吗？怎么没有听说的？以他的身份，他要是结婚了，婚礼肯定轰动全城，那管城的媒体记者会大肆报道的。”商小飞沉默了片刻后，难过地道：“是没有听说他结婚的，但他确确实实是在左手的无名指上戴上了婚戒，太耀眼了，我是不会看错的。”这海童一时间不知道该说什么啊，他看得出来，商小飞是真的很爱战家大少爷。他也给过商小飞支持鼓励，甚至给商小飞支过招，教着商小飞去追求真爱。现在商小飞来告诉他，战家大少爷已婚，海童感到脸上火辣辣的，他竟然教着商小飞去当第三者，破坏别人的婚姻。
战家大少奶奶要是知道他支着昭儿娇伤小妃追求战少，肯定会操着40米长的大刀找上门来，把他剁成肉酱的。话说战家大少爷结婚了，怎么就不透露点风声出来啊？他但凡露点风声出来，他也不会支持鼓励商小妃勇于追求真爱的。我商小妃不当小三，不管他是真的结婚还是假结婚，在他带着婚戒宣誓他名草有主了，我不会再去打扰他。商小妃说得很坚定，但心里却像被刀剜割了千刀似的痛。